可以看到民众滑着手机或平板。2018下半年，智慧型手机市场百家争鸣，各家推出新机，主打缤纷炫目的显示器，提供高彩度、清晰流畅的画质，为中小尺寸面板厂带来源源不断的商机。中国大陆中阶智慧手机市场生产的面板有6到7成供应大陆智慧手机品牌，是前三大主力供货商之一。虽然目前汉宇彩晶产线只有南科5.3代 TFT LCD 厂以及5.3代触控面板厂各一座，月产能大约13万片玻璃基板以及8万片触控面板，但目前生产的中低阶 TN 智慧型手机面板全球市占率已经达到32%，出口表现也显著成长。2016年出口实际突破6亿9455万美元，成长率达到20.44%，拿下2007年金贸奖光学及精密仪器类最佳贸易贡献奖。彩晶是华星集团旗下成员之一，成立于1998年，在总经理焦佑齐带领下，20年来屹立不摇。只不过面对智慧型手机和平板终端市场需求逐渐疲软，主力产品为中小尺寸 TFT LCD 面板的汉宇彩晶面临的产业竞争其实相当激烈。除了继续维持5.3代厂在中小尺寸产品的竞争优势，近年来更积极发展结合触控应用相关的整合式产品，努力打入车用面板市场，主要锁定数位仪表板以及中控显示等产品。产能竞赛为优先，追求提高整体经营绩效。3年前，汉宇彩晶从车用售后市场转入车前市场，积极布局调整。由于车用与工控毛利率相对高，且订单量稳定，带来不少获利。目前营收占比约为10%。此外，目前汉宇彩晶生产的电容式触控屏幕是3C 产品的最佳应用 ，Touch Sensor 产能跃升为世界第一。进入高画质液晶世界，消费者人手一支 3D 触控机，手机导入全萤幕比重增加，陆系客户拉货力道增强。汉宇彩晶现阶段除了发展18:9萤幕，力拼市场渗透率在手机产品之外，也积极打入车载面板供应链，掌握趋势才能掌握市场，希望在竞争激烈的面板产业中继续创造好成绩。